姓名单集。好，可以了。你说，我是四万。哎，站起干嘛？跟上去。我是我妈，你推我干嘛？等你妈拿钱呢。家里穷，读了高中也白读，考上大学也上不起。再说一遍，干嘛呢？再说一遍，放他！再说一遍，干嘛呢？妈省点心，别让妈这么操心了。妈在家都跟你说了吗？出门在外的，要跟大家伙搞好团结，知道吗，龙龙？妈，我会好好读书的。同学们，今天是我们第一次开班会，选出的六位班干部要赶紧担当起来。散会之后，生活委员钱世贵同学到，把加餐费的事情赶紧做起来。知道了。嫂子，秀珍，秀珍，嫂子，咋在洗衣服呢？秀珍，快帮帮你啊！有事儿啊？我来问问，蚁人最近有没有啥消息啊？一点消息都没有呢。他说，我一会儿还得给孩子送饭去，你还有事儿吗？让我问一下，看你最近有没有啥困难，有困难你就尽管提出来，村里开个会帮你解决。想当初郑国兄弟没少帮村里的忙，现在村里致富的人也多了，村里也得好好帮帮你们了。刚回来的时候，这家里啊确实是有些困难，后来这一人离开家走了，龙龙也住校了，家里就我一个人，好对付，没啥困难。妈，妈，龙龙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来我家干嘛？啊，我找你妈了解了解情况，看看你家还有没有什么困难。我家没困难，没事少来。叔，孩子不懂事儿，别介意啊。龙龙，人不大，脾气还会小。哎呦，村长，干什么？你这你已经炸了你！我都听见了，人家孩子都说没困难。村长，村长，我有困难，看村里是不是开个会帮我解决解决。谁像你说让我怎么说你？你说你个大老爷们儿，你说你这个全国人，你天哪那么多困难困难困难，你好意思？你跟龙龙学学，长点骨气。干啥？你来干啥？我找秀珍有点事儿。不是，你找秀珍有什么事儿？有事就是有事儿嘛，你管呢？干啥呀？啊？我帮你解决这些困难。真的？村长能骗你吗？走。你这才对。你村长，你得一视同仁，对吧？我还困难最大，咱们村。龙龙，哎，去打个鸡蛋，
别和妈争吵了啊。嗯。哎，买一个就行了，其他的妈还得留着卖呢。妈。嗯。我不想读重点了，乡里也有高中，离家也近，也好走读。这点钱妈还给得起，过几天妈把钱给你送学校去啊。你哥已经走一段日子了，也不知道他自己在外面